欢迎收听华瑞投影观点。当我们谈到全球共享打车软件，大家脑海中浮现的第一个名字通常是 Uber 或者是中国的滴滴。但你可能不知道，在日本这个对科技转型极其谨慎的国度，竟然有一间本地企业悄悄统治了整个市场。这家公司就是日本计程车预约软件的绝对霸主 Go Inc。 根据最新的市场数据， Go 在日本的市场占有率高达 70%， 几乎是处于垄断地位。有趣的是，虽然市场都在讨论日本经济的复苏和通膨的回归，但投资人似乎忽略了这个潜藏在传统产业数位转型背后的巨型猎物。最近，高盛发布了一份重量级的研究报告，正式将 Go Inc 纳入研究范围，并给出了买进评级，目标价直接上看3900日元。这意味着以目前的股价来看，还有将近 40% 的上涨空间。市场大多数人可能还在观望日本的升息步调，但高盛却认为这家公司的利润增长爆发力正处于一个关键的引爆点。高盛指出，Go Inc并不是像 Uber 那样需要直接负担司机成本的重资产模式，它更像是一个纯粹的数位匹配平台。这种资产轻量化的结构让它在营收增长的同时，利润却是以几何倍数跳跃。华瑞认为，这正是典型的规模效应展现。当一个平台在日本这种高度监管、进入门槛极高的市场站稳 70% 的市占率后，它所产生的护城河远比其他国家的竞争者还要稳固。今天我们就来拆解高盛这份报告，看看这家日本计程车龙头究竟凭什么让顶级投行如此大胆看多。高盛的核心观点非常明确，那就是 Go 正处于营收稳定成长、利润率快速扩张的黄金期，预估营业利润率将由2026财年的 17% 提升至2031财年的 37.4%。主要原因来自日本轿车市场数位化渗透率仍低，加上平台营运杠杆持续发挥效益。首先，高盛看好 Go 的定价能力，目前平台抽成率约 8%， 远低于 Uber 约 30% 及滴滴约 22%。 随着高峰时段加价、车内支付等服务推广，高盛预估抽成率可提升至 9.7%。 华瑞认为，日本市场长期供不应求，司机短缺使乘客更重视叫得到车而非价格，因此 Go 具备调整手续费的能力，定价权相当明显。第二，高盛认为日本轿车市场仍有巨大成长空间，目前数位轿车渗透率仅约 28%， 远低于美国及中国超过 80% 的水准。预估 Go 派单量将由2026财年的 1.15 亿次增加至2031财年的 1.76 亿次。华瑞认为，日本正经历从路边拦车转向手机叫车的结构性转变，而 Go 作为市场龙头将是最大受惠者。第三是商业模式优势， Go 不直接聘用司机，也不承担车辆、保险等成本，只负责媒合乘客与车队，因此新增订单大多可直接转化为利润。高盛预估，未来5年自由现金流可达705亿日元。除了核心业务，高盛也看好 Go 在无人驾驶与物流的长期布局。公司已与 Waymo 合作，自2025年起于东京测试 Robotaxi 技术。华瑞认为，虽然短期对营收贡献有限，但在人口老化与司机短缺背景下， Robotaxi 有望成为日本未来的重要解方。一旦商业化成功， Go 的定位将从轿车平台升级为城市交通基础设施。此外， Go 也透过旗下子公司切入物流配送数位化，希望改善日本物流人力不足问题。华瑞认为，轿车、物流、无人驾驶三大业务相互结合，是 Go 不只是打车平台，更逐步建立日本城市流动数据的核心入口。市场目前仍低估这项长期价值。投资方面，高盛将 Go 视为日本数位转型的重要代表，并以 12.9 倍 EV/EBITDA 作为估值基准，预估2028财年 EBITDA 可达192亿日元。不过，高盛也提醒两项主要风险。第一是竞争， Uber 已宣布未来5年投资日本20亿美元，并与乐天合作拓展市场。若 Go 被迫增加补贴或行销支出，将影响获利能力。第二是监管，日本政府对共享乘车仍有诸多限制，未来政策变化可能影响平台成长。另一方面， Go 财务结构相当稳健，维持无负债并拥有充足现金，可支援未来技术研发与市场扩张。总结而言，高盛认为 Go Inc 是日本数位转型的重要受惠者。随着数位轿车渗透率提升，平台抽成率改善，以及无人驾驶与物流布局逐步成熟，公司长期成长动能仍相当充足。华瑞认为，在高度受保护的日本市场，一旦建立领导地位，
护城河将更加深厚。未来Go的真正价值不只是轿车平台，而是日本解决人口老化与劳动力短缺的重要数位基础设施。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希望今天的内容对您有启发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内容，欢迎追踪华瑞。若您对加入华瑞有兴趣，或是想要与我们进一步联系，欢迎随时与我们联络。